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9月18日，特朗普政府突然表示，将自周日起，也就是9月20日，在美国应用商店中封禁中国拥有的应用程序微信和 TikTok。这对两个在美国拥有超过1亿用户的流行应用程序造成了沉重的打击。相关限制将自周日开始实施，届时美国境内将禁止通过微信进行资金转账或付款。就微信而言，这些限制还将阻止任何公司向微信提供互联网托管、内容交付网络、互联网传输或对等服务，或在美国其他软件或服务中使用该应用的代码。对 TikTok 提供服务的同等限制将于11月12日生效。美国商务部部长罗斯在一则声明中表示，做出这样的举措再一次证明特朗普将倾尽所能确保美国的国家安全，保护美国人不受中国政府的威胁。这些行动根据的是8月6日总统颁布的一项行政令，在其中特朗普提出 TikTok 和微信会从美国用户那里收集信息，而这些信息将有可能被中国政府进行分析。 TikTok 目前正在与美国软件商甲骨文就收购事宜进行谈判，并且有可能宣布一项缓和特朗普政府对国家安全担忧的交易。这也就是为什么 TikTok 的限制将于11月12日生效，届时如果交易成功达成，行政令中的限制将被解除。关于限制的具体细节，罗斯也在接受采访时做出了一些解释。首先，这则禁令对于 WeChat 的影响更大且更快，因为它将在周一凌晨起在美国被关停。不过大家也不要太过着急，关停仅仅是在 App Store 和 Google Play 商城下架，并且无法进行转账或者支付处理。而如果手机中已经装有微信的用户，则可以正常使用。并且商务部此前还表示，并不计划针对下载和使用 WeChat 的个人和团体来传递个人和商务信息的用户进行刑事和民事惩罚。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 TikTok。罗斯表示，对于 TikTok 唯一真正的变化将是用户无法获得升级版本的应用、升级应用或维护。所以正如上文所讲， TikTok 在9月20日来临的限制令中没有太惨。关于这条蓄谋已久但又突如其来的行政令，小编觉得传达了特朗普政府的两层用意。第一层就是制裁中国，从而为大选赢得更多选票。特朗普的对华政策经常被嘲笑为雷声大雨点小，特别是 TikTok 并未在限期内完成交割，更让特朗普政府面子上挂不住。而周日到来的限制令就像是特朗普大手一挥真正砍下来的一刀，这一刀一是向选民表达制裁中国的决心，二是多少挽回一些颜面，不可能 TikTok 交易这事逾期未完成就不了了之了。第二层用意小编觉得可能才是最主要的，那就是杀鸡儆猴。 WeChat 是鸡， TikTok 是猴。甲骨文现如今正在与 TikTok 进行收购上磋商，美国政府将限制从9月16日推迟到了11月12日，那么此刻杀掉 WeChat 就是做给 TikTok 看的，就如在告诉字节跳动，如果你不老老实实完成交易，下场比 WeChat 还要惨。所以做这一切背后真正的目的在于 TikTok， 这也表达了美国政府想让 TikTok 入美籍的迫切意愿。这背后的理由很简单，那就是 TikTok 的影响力确实已经深入到了美国主流社会当中。 WeChat 用户虽然庞大，但其实基本都是华人，就算是收集情报也都是华人圈的居多，但是 TikTok 不同，大部分为美国本土用户，且多为正在成长中的青少年。这批人如果依赖上了 TikTok， 未来后果可想而知。所以特朗普做这一切的目的就是让字节跳动老老实实的把 TikTok 交出来，至于 WeChat 可能在 TikTok 交易案结束后就会真正的不了了之了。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